你带来的这个消息至关重要，它印证了我之前的猜测是对的。谢谢，也是为我自己。看你忧心，我也不安。 为何？听话。我不知道你要做什么，但就想这样待一会儿。 听金兄说，你之前的那根簪子断了，今后带这根。簪子的事情，我只是随口和老金说。 你要记得，以后对我说那些关于你的过去，我不曾经过的，我都想知道。 想，方才那一刻，在想什么？朕希望这一切都早点结束。我想和你就这么守着，管他外面的纷纷扰扰。我要和。 we